对，大概等一下。是要做冒险探索的普通游戏，这是我们游戏设定。我们打算用第一跟第三人称自由切换视角，以 3D 的方式游玩。然后第二个寻找内容是那个剧情的一部分，我们会设几个机关去通，借由通关来就是找寻下一个路。还有解谜一些的，好，这是玩法。我们会设计一个小地图，就是你只要走过那个路，那个路就会被那个小地图记录下来。还有一个宠物功能，我们会给主角一只宠物，让他在关键的时候给提示。然后刚刚有说过，第一跟第三人称自由切换，切换到第一人称的时候会自动进入搜索模式。因为我们这是冒险探索游戏，好，然后，第四个哥哥找到妹妹后，主视角变妹妹是剧情所需。好，这是故事大纲。我们故事背景是用萨米文化去做的，然后这是他的大纲，就是他们玩捉迷藏，然后。妹妹跑进一个奇怪的山洞里面去躲，然后哥哥就进去找她，大概是这样子。然后这是游戏流程，从一开始的开始画面到村庄那边就是初始的新手教学部分，那边会教一些探索功能或者宠物怎么使用的功能。然后再来就是玩捉迷藏，发现妹妹躲进了山洞，然后就进入山洞里去寻找妹妹，然后再来是找到妹妹后开始破除诅咒。诅咒这个部分是后面的剧情，因为刚刚是讲大纲，所以我就没有把它放进去。然后最后是破除那个诅咒，结束之后再回来开始画面。这是我们大概画的 UI。右边是第一人称，左边是第三人称，这大概是长这样。然后它的右上角有一个地图，上面有指南针。
好，这是我们的美术风格，就跟背景那张是一样的。然后左下角有一只宠物，它的名字叫内部，大概是这样的。他一个人出来吧。
他没有。一个情况，另外一个情况，记录不上。嗯，对，你清楚吗？我们就是说，他去了已经跟他上去了，然后上去了，然后上去了，然后上去了。因为我平常都习惯遇到他，晚上下班他在上课，然后我没有带电脑进去，然后我直接跟你讲一下，我们中午上课的方式就是，前面一小段时间就是我们每一组班一个人就是在抢钱，就是遇到问题，遇到问题就是不管是解决或者还没解决都可以讲，因为你们将遇到的其他组应该会遇到的。然后之后每一组分享完之后，会开始帮忙解决他的问题，就是第一件啊。如果没有的话，或者要花比较多时间的，我们会之后再讲这样子。然后最后如果还有剩时间呢，你们就可以继续讨论，或者来问问题这样子。什么问题？优先层次上，等一下要上班的时候，没有录的时候，我大概多少？对，就是我们这次我们这样做的是农民战争，对。啊，那个就是我们现在想要改变，就把想玩家是学生的工具嘛。然后就是对学生的发号施令，就其他学生发号施令，对吧？反正就是我们的是把猫咪大战争改编啦。然后现在猫咪我们是弄成是学生革命军团，然后那个敌人就是教授这样。对，然后就是基本上差不多就是闯关后，然后就会获得经验值，然后会掉一些道具跟一些转蛋券这样。对，所以就我们现在只有把它就是被领到学生。对，那战斗方式那些其实还没有什么去讨论这样。对，那我们因为最近有另一个方案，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有在做专题啊，专题我们是想要去搭配一个游戏，对，因为就是用那个错误跟正码的理论去搭配一个游戏，啊，那个游戏就是想说有看到用这个机会，然后把这个游戏做出来这样，对。那你们是要换方案吗？换成方案？目前可能要讨论一下，可是因为现在的进度来说，应该是可能会先做那个专题的部分。那专题那部分呢？分享。好。建议你们是一次选一个方案，一个专案进行就好，两个专案都不够大。而且都是一样的人，分数这样。所以他只要讲出你在哪里就被杀，对，就是这样玩一个，可能就说，哎，你那边人多吗？那如果他因为在主球场，比如说人多，
那可能在一轮结束之后就可以，因为间谍通常都什么不知道，所以问到间谍的时候，间谍都会答案很模棱两可的答案，所以到后来可能间谍就会被杀掉，这样。所以我们是那时候是专题的时候，我们讨论用戳跟马的方式，就把他的就是间谍就等于说谎，所以把那个 beast 给找出来，这样。对，然后就设计问题，是另一套的方式。对，那大致有，那大致玩法其实就是一个桌游啊。对，那把它用一个理论去套用进去，就是用一套演算法把它弄进去。对，那你们进度上有遇到什么问题？进度上的问题主要是，最近都没什么决定。对，有开始碰了吗？你说 Unity 吗？对，我们之前约的时候就是有上那个 YouTube 的影片去学啊。对，那看哪一集？看那个就是那个叫 BQ 什么的？我是说哪一集？哪一部？那一部就是单纯是教像那你的动画怎么动，就是你的把图片放进去要怎么样动啊之类的，只是照线下载的有免费的那种，就有模组包，然后就下载的那个图，你可能搭配几个动作干嘛，就能够让他们做。其实对，没有动多少，所以那时候大家知道就不会就这么急。好。其实它像生命啊，对，就是多若是多少币会死掉的，其实就算是命多少条命。对，那combo那些就其实都算蛮基础的，里面比较特别的东西就是你的节拍。那你们的节拍的方案是？我们节拍方案是就是它有一种叫 create note， 就是它可以在游戏的时候，就是它是一个完全 controller， 然后你就是跟着游戏去打，然后你按下去之后，它会制造一个新的一个动作出来。哦，所以是让计划去开动的。对对对，它自己去打。所以计划看到的是空白，然后它跟对计划其实话计划是我，然后制作程式也是我。哦，对，所以你自己打。你的谱会存下？谱目前是都是存在自己。稍微总结一下，因为现在很多组都还在就是
企划的方面，就是在城市上主要都比较少，都还没有，都比较少动工的。那我先讲一下那个之前有说那个地形，然后他没有办法用笔刷去刷的那些。有看到吗？你们是有在动，地形是有在变，可是因为我没有放材质，所以不太看得出来。你们那边这样子点是没有办法的吗？所以刚可以，所以之前是什么问题？就那个 opacity 没有调。好，好，那这就没有那个那。刚好因为大家算是很多组都还没有到详细游戏的拆分的这个地方，所以我稍微讲一下，有一个东西在 Unity 里面有一个概念叫做 scene， 就是一个场景。像你现在看到的这个东西就是一个 scene， 现在我这个场景。那我可以把它存成，就是如果我们按 File 然后 Save C， 或者你按 Control S， 你第一次存它就会在你 S 资料夹里面，你可以把它存成一个点 C 档，它不是点 C 档，它是点 Unity 档，可是对 Unity 来说，它是一个点 C 的一个档案，比如说我现在这个档案叫做 C 嘛。那你可以看到还有一个场景叫 scene one， 然后我也可以我可以再开另外一个 scene， 开一个新的 scene， 然后放一个方块在里面，然后我把它存成 scene two 方块。那 scene one 跟 scene two 就是完全独立开的两个 scene。那通常我们在你可以看到我双击 scene one 的话就是空的。我点开 scene 2的话，就是有一个 cube 在里面。那我们在做游戏的时候，有一些游戏它是从头到尾一个 scene 解决，也有些游戏它做法就是不同的场景就是不同的 scene， 比如说开始画面就是一个 scene， 然后探迷宫就是一个 scene 这样子。那这就要取决你们要怎么设计你们的游戏。像是 RPG， 他们有很多个地图，通常一个地图就是一个 scene， 通常啊，就是比较大的一个面积的地图，而不是说一个小场景。那像有一些他们回合制战斗，他们在地图走来走去的时候，然后遇到怪，然后他们会进到一个战斗的那个场景，就会两方这样出来。通常那时候就是他从地图的 scene 转到战斗的 scene， 当然也有些游戏他们是直接在同一个 scene 里面把你的地图直接整个删掉或者隐藏起来，然后再把你的战斗移出来，这样子也是一种做法。那一种做法就比较多东西要注意，
在同一个系里面有一个好处，就是说你的东西只要没有删，那它你都有办法去存取它。因为你如果到一个新的系，你旧的系的东西，全部资料什么的，全部都会清空。当然也是有办法从旧的系带资料到新的系，可是呢，通常这样子带，有时候会遇到一些问题，就是可能你忘了带，或者是说你在过去的时候就是没有做出事，或忘记读还是怎样的，反正会遇到一些小问题。可是如果你把全部东西塞在同一个系，你就要自己去做物件的生成和开关，然后如果你没有很好的管理它，你的记忆体可能会爆掉。比如说，什么好？比如说《风之谷》吧，你们有谁有玩过《风之谷》？那它不是有很多个地图嘛，很多个场景。那如果它全部都在同一个场景里面，它就必须要。你从这个地图到下一个地图的时候，他就把旧地图删掉，然后开新地图，重新生成。那他就是那个是同一个场景。那假如说你是不同场景的做法，就是说你的人物，你只需要把人物资料传到下一个场景就可以。那你的场景是直接存好一个一个场景，所以你在个别编辑它的时候，你就直接去找那个场景打开它的。那没有所谓的好坏，只是你要注意你的记忆体有没有办法符合。如果像刚刚讲到，如果我是全部在同一个场景，我没有删掉旧的场景，那我走了十个地图，那十个地图都保留在那边。虽然你重新回去之前的地图会比较快，因为你不需要重新生成，它就在那边。可是你如果走十个地图，走一百个地图，你的记忆体就会爆掉。对，那时候就很惨，所以。没有所谓好坏，就看你们要哪一种做法。像我两种做法都有使用，比如说，果林的做法就是很多个场景。你开始建立一个场景，你选单主选单一个场景，你农场是一个场景。可是像之前做500亿的时候，它的就是全部东西都在同一个场景，那战斗一个。可是它虽然在同一个场景，可是我没有把它做成 prefab， 就是一个场景是一个 prefab。那我要用到它的时候，我就整个生出来。其实有一点多余，因为其实 Unity 的 scene 其实就是做到这件事情。不过因为是自己写的，你可能控制度上比较大。所以你们在设计你们游戏的时候要考虑，是要在同一个 scene 里面吗？还是要分开？不同的系，那不管是单个系的游戏还是多个系的游戏，通常我们都会有一个管理者，一个叫像有我有一个专案它叫 game vision， 然后有一个专案叫 root， 就是跟这样子，那也有一个专案叫 main window， 就是你们。可以自己取名，不过它大致上做的东西就是，它是一个不会被毁坏的东西，从头到尾它都会存在你的游戏里面。就是说，正常来说，如果我说我在场景一，好，我现在在场景一放一个按钮。那我现在开一个 script， 就说我要换场景。
好意思，因为之前重灌引，所以有些设定里面是重新设定的。当你要换场景的时候，它会跟你，如果这样子直接按的话，它会跟你说这个场景它没有在建构的专案里面。那我刚刚做的事情就是把我做好的这个方程挂到这颗按钮上面去。然后当我按方程的时候，他就会跟我说，哎， sin2 cannot be loaded， cannot be loaded， 就是说，然后原因就是因为它还没有被加到那个 build setting 里面。所以你在做不同多个 sin 的时候，你就要把你做好的 sin， 对不对？你在 build setting 这边把你的 sin 拉进去，这样，你把它放进来，放到里面的 sin， 它才是会真正把它借出来的 sin， 包含你要输出到手机上面，输出到电脑上面，反正你要输出的时候，如果你的那个 sin 没有放在里面，那它是不会被包装出去的。如果你在程式码里面让他去读那个 C， 他会跟你说，哎，这个 C 不存在这样。那你可以看到我现在点的按钮，它就到 C2 了。你看它这边是 C2 这样子，那就直接转到 C2。那我这边打一个小插曲，你看到我这边有名字有取错了，对不对？这劝 C 这个东西我打错了。那我现在来改一下，把它改成劝 C， 可是。我现在直接这样改哦，它会有错误。它程式码是没有问题的，可是对 Unity 来说，你可以看到我把这个 script 挂上来，它会跟我说：“哎，你这个 script cannot be loaded。”
因为他找不到那个 mono behavior 这个东西。可是我明明有继承 mono behavior 啊，那为什么他找不到呢？因为 Unity 他找一个 class 的方法，因为你一个程式码它其实可以有很多份 class， 就是说如果我这样子复制贴上，叫先进 input， 它是不会有报错，它是不会有问题的。可是，在 Unity 还要去找说，哎，你里面呢到底哪里一个 class 是我需要把它当成一个 component， 就是我可以用的东西。它找的方法就是档案名称，所以你一定要一样的档案名称。档案名称跟你的 class 的名称一定要一模一样，这样有空格是可以，可是通常我们在命名的时候不会加空格。那我现在换了档案名称的话，你可以看到它这边就没有报错了，然后它可以继续正常执行的，对，它可以换场景。好，那我刚刚有说到，我们要怎么带东西到另外一个场景呢？那它的做法就是 don't destroy or load。 那我们在 await 这个房间里面，Await 这个 function 是当你 Unity 它有一些预设的 function 名称是跟它的设计架构有关的，那它会在你的它会在不同的阶段被呼叫。比如说 Await 它就是在你这个物件一出现一开始它就会直接呼叫 Await， 就是第一次打开的时候。那你就可以呼叫这个 don't destroy on load 这个东西，然后跟他说这个物件这样子，其实可以不用 miss， 不过也是可以。那所谓的 game object 它就是指我现在这个物件，我现在这个 component 它连接的 game object， 因为我又把这个 component 放到这颗按钮上面嘛，这个 button 上面，它在最下面这边，我把它加进来。那它现在做的事情就是说，好，我现在这个按钮不要被销毁，就是当我去到另外一个场景换场景的时候，我不要被销毁这样子。那如果你要比较明确，你可以打点 this 点 game object， 因为代表这个自己的 game object。不过在 C# 里面，比较新的C#它是不太介意你有没有 this， 你没有它就预设是自己的样子。哦，你看它跳了一个警告，它就说，我 don't destroy on load 这个东西，它只会对root game object 或者 root game object 的 component。 所谓 root game object 就是它是最上层的，因为你可以看到我 button 它不是最上层，它是在 canvas 下面，所以它没有，当我到下一个场景的时候，我是需要全部东西被删除的，包含 canvas 也会被删除，可是我 button 是 canvas 的子物件，如果我删除 canvas 就代表我 button 也会被删除，所以它就是 不容许你是不是 root game object。 那怎么找呢？你可以 transform 点 parent， 对，那我就是找我的上一层，然后找它的 game object 这样子。那你可以看到这边现在多了一个东西叫做 don't destroy on load， 然后它就是它里面有这个 canvas， 然后有我这个按钮，然后我现在的场景是 scene 1， 这边写着 scene 1， 当我按了按钮之后，它就变成 scene 2了，可是我这个按钮还存在，因为
我有部叫做 Destroy Load， 它其实它的做法就是类似是，你有一个东西，不然你有个东西，你就可以带，它就永远存在这样子。你可以把它当成有多一个 scene， 跟你共同存在在现在的这场景里面，然后它里面的东西就是不会被销毁的，被销毁的只有你旧的 scene 这样子。那你如果要带资料过场景，你就可以放一个可能叫做邮差吧，或者 messenger 这样子的物件放在那边，然后他就挂着你要的资料，你要的任何的资料要传递的资料就全部放在他身上，然后你到下一个场景的时候，其他人要找资料就全部从他身上读这样。像解谜的那个小组，还有闯迷宫这个小组，他们都应该可以用到这个东西，就是说。你开始场景，你可能有开始有，也有读取嘛，对不对？读取之前的进度。那如果开始就没什么好说了，我就直接到迷宫场景，然后全部东西初始化。可是你读取的时候，你要先读说，哎，我到那个场景，我要在哪里出现啊？然后其他的资料，比如说我已经获了几个米之类的东西，那我可能我都会先你在点了读取之后，你都会先把东西读好。可是你读好之后，你到下一个场景，你的资料就消失了，因为你初始开一个新的场景的时候，旧的场景的东西全部会消失。所以你就可能把读好的资料放到 Don't Destroy On Load 的一个物件上面。那你到下一个场景的时候，你那个场景第一件事做的事情就是说，你就在那个 Don't Destroy On Load 的那个物件上面，那个邮差上面就看有没有读取资料。没有读取资料，那我就全部初始化掉，就当你是 start game。所以传资料的做法大概是这样。如果你要做单场景，那就不会用到这个方法。然后，今天要讲最后一个东西，就是刚刚有一组讲到节拍，通常我们 Unity 是可以播音乐的，你知道？对，那你的做法现在是不是说，好，我有一个配墨的 editor 这样子，然后我点配之后，它就会开始播歌，然后我就开始按，它就开始 create note。我都是直接把音乐版直接拉到我要的输入，拉到你要的，就是新的界面里面。对，然后它就会播嘛。所以，可是你音乐档拉进去，你只要没有按开始游戏，它其实是不会播的。对，所以你就是开始之后，音乐档开始播，然后你就开始跟着音乐这样子打打打，把你要的 key 打出来。那它打出来之后，你有把它存下来？有。那你这样子做是 OK 的，没有什么问题。就是有时候按你说它，像你说最好。对啊，如果只是我没有按住，你可以考虑去做一个拉条，就是你播音乐对不对？那它如果你是直接把它放进去播，它就是循环，或者播一次就结束这样子。那你比较没有办法去调整它的，说我要回到第几秒第几秒，有办法吗？你应该还没有做到那一步，对。你可以去做那一步，就是说做一个拉条，说我调整那个音乐这样子，然后我要播就播，要这种 pause 就 pause， 那个东西应该会有很大的帮助。应该是用 audio player 吧， audio source 这样子这个东西，然后把那个音乐丢上去，看到。我说二 D 的。2D 的应该是这个，对啊，就是发声点。如果你的它Unity 里面它的发声的东西有两，只有一种，就是 Audio Source。好像还有另外一种，我上次有看过一个插件，不过它最底层好像也是用 Audio Source 做的。那个不过，它的好处就是说，你要做环绕音效的话，你就是两个 Audio Source。然后一个 audio listener， 就
就是它是还原现实中的情况，就是说我有一个耳朵在听，然后我有不同的声音在不同的地方发出来这样子，那我就直接有所谓的环绕音效这样子。所以如果你要做2D音效，那就很简单，你把 audio source 跟 audio listener 放在同一个物件上面，它自己发生自己听到的。对，那 audio source 这个东西你是可以控制它播到哪里的。它有一个东西叫做 time， 这个东西，你 audio source 点 time， 它就是它播放到哪里一秒，你只要改用这个 time， 它就会跳到它要的那里。你用手拉的那个拉条，对不对？它只会是一个拉条，你不管拉了多少，它就是这样，它不会做任何事情，就是拉条它就是拉条，它不会做任何事情。那你要让他做事情，你后面要加程式码。那加程式码的方法就是去 add 点 time 去调它的时间。Unity 的拉条它是一个 UI 物件，我记得有错吧 ？Slider 吧，应该是 Slider 这样子的东西。你可以看到它有一个 min value 跟一个 max value， 在这边。它正常来说它是0到1，所以它会传给你的就是0到1的一个号，就看你拉条是多少这样子。那你也可以自己手动去改动它，比如说你的时间是，比如说一首歌你有一分钟，那就是0到60，那边你可以改变它的 max value 改成60这样子，然后要求他回传一个整数的 whole number 在这边。当然你也可以不要做这件事情，就是0到 1， 然后你自己后面程式码换算说我0到 1， 我要跳到他回传你 1.33 的时候你要跳到哪里，你也可以自己换算都行。那 slider 的话它有一个东西在这边 on value change 在下面这边，看得到吗？我没有办法再往下拉。好，那你可以加一个说你打到一个程式码，然后把它放进去，就说哎，当我的值改变的时候，它就会把那个值丢进那个方向里面，它是一个 float， 是一个 float 的方向这样子。那它把那个值丢进去之后，你就会得到那个值，那你就根据那个值去做事情。对，那Slider 加一个 button， play pause 这样 ，play pause， 然后拉动，甚至你可以说，哎，前进五秒，前进五秒的那些按钮，反正你就自己做嘛，做好你就可以有一个很好的编辑器的。OK， 有遇到问题可以再另外问一下。那程式的地方就大概到这边，刚。有组他们在想题目，想解谜，那个题目那些就是个人创意，比较没有办法直接教，对，就是你想可能会想到一些东西，然后从那些东西开始发想，那就是想东西的方法。比如你们有把你们想东西是怎么想？就是直接说，哎，我突然想到一个，说我要开锁，然后就开始这样想嘛？还是说就灵光一现？说可能就是上网查一些资料，像是什么古代的时候。
常我们在想东西的时候，会想东西的时候会有一些方法，就是说我们会有一个目的，就是一开始的问题，比如说我现在是一个解谜游戏，我要离开这个房间，那它就会有机关，对不对？那我现在要想怎么设计这些机关，机关怎么写都会，好，我会关，好，机关，然后你机关就分很多种嘛，就是你要打开一些东西，打开门，打开箱子，打开什么的，然后你会有道具，就是你可能要拿 A 加 B 等于 C 这样子，这个也是一种解谜的方式，所以就是物品的合成这样子。然后可能还会有一些其他的点点点这样子，那你就把它这样子分出来，分很多个，你能想到多少就多少，这些都还只是基础，这是目的嘛，然后这边是基础，不管任何游戏都好，你们在想一些方案的时候都可以用这个方法，就是有一个大的东西，然后分小的东西，然后小的东西又可以有延伸出来，比如说我要开门，开门，然后我要开箱子，点点点，就是你们就这样延伸出来，然后我物品我可以有什么？我可以有钥匙，然后钥匙，好，这边，好，不会写。好，钥匙，然后可能会有，可能把手啊 ，screwdriver 之类的东西，然后点很多很多。那比如说我现在看到一个螺丝起子，那我不要直接是螺丝起子，我可以用不同的东西来制作一个螺丝起子，比如说一颗硬币啊。或者一个铁片啊，那你就会开始有很多延伸出来的东西，那你就可以开始玩，就是那个叫什么配了，你可以玩配，就是说好，我现在门配螺丝起子可以做什么？我门配钥匙可以做什么？或者我们配箱子可以做什么？反正你就可以开始这样子任意配，就是随便这样子配，然后你可能就会突然有一些idea出来这样子。那大致上就是这样吧。想提。那个第一视角跟第三视角的。你们有想过怎么做吗？就是两个摄影机。是两个摄影机没有错。你要我有点不太明白。你知道 capsule 这个东西吗？ capsule。FPS， First Player， 我有过。
便宜。
我已经不知道掉到哪里去了。那就是这样，你只要把那个这个 first player controller 拉进来，然后跟地板上，就可以开始用第一人称。第三人称的话就比较 tricky 一点，你要有一个相机，以一个特定的角度跟着一个人。那你看 first player controller 对不对？它你在做第三人称的时候，你应该是 WSD， 也是要让它以第三人称的方式走 WSD 嘛，不会想要说它的 W 就是如果那个你第三人称那个人看这边，可是你相机是这样子照过去的，那你按 W， 你当然希望它走这边而不是走这边，不然就会像在开车 W 那种转弯那样。所以你第三人称的时候，你的整个 control 就要换。那怎么换？第三人称的时候其实就 很直接了，你就是放一个这个 character controller 在你的那个人物上面，这个 character controller， 或者你可以直接参考这个 person character， 然后 OK。把第一人称参考，那你可以看到。我这样按 W， 它就是向前 ，S 是这样 ，A D。那第一人称、第三人称，你就要自己去切换。因为其实有很多这种已经做好的东西，可以稍微去看看的。其中最基础就是 Standard Asset 这些基础的东西，有一些还蛮好用的，有一些就有点奇怪，有点神奇，不知道为什么要做出来。然后我抄到的东西就这么多，那就你们剩下就你们现在各组可以去讨论，如果有问题的可以可以。好，我刚刚迟到的没有点到名的，可以来找我点。要点名。那就是我会记下来。我们是因为我们可以跟我们在改善。